Hi, my name is Kai Won. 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最近在研究，然后在玩的一个东西，那就是我们的，我已经买很久的一个放在防潮箱的东西。这个是我们的 Data Color Spider Check 24。那当初我买这个东西，其实只是为了一个简单的色彩匹配吗？就是其实假设我一个同一个画面，但是我从早上拍到晚上，那太阳其实一直改变，那相机接受到这些颜色的色温啊，然后它的颜色资讯其实也稍微有一点不一样。那为了想要就是稍微后置简单一点点，然后我就是在每一个画面就是拍可能两三颗镜头，然后我们就放一个这个表在画面当中，然后结果我后置的时候其实就非常乱七八糟，一团乱，其实就是没有改善啦，就没有让事情轻松一点，反而更麻烦，就不如就直接对个色温之类的可能还会比较好，因为你每一个画面去对不同的色卡，那虽然颜色不太一样，那你如果想要把它矫正回来的话，你还有不同的镜头，然后你这个角度稍微偏一点点，其实也会有一点点关系。然后对，就反正有很多很多因素会影响这个色卡。理论上你应该要一个很平均的光线照射到这个，但是就在户外嘛，然后你又很赶，所以可能没有时间，所以变成你后置就一团乱。那今天呢，我终于开窍了。做出一些很酷炫的事情，就是我把我所有的摄影机，就是可以拍影片的东西，我可能会拿来拍影片的东西，我全部都对一下这个色卡，就变成我每一台相机，我都把它色彩管理，就是有点像，我是自己觉得是有点像是手动色彩管理是这样子的讲法啦，就是我把所有的颜色转换到同样一个呈现的方式，所以我们的。假设我们拍摄一个红色，那我们现在是每一台相机，不管你的手机啊、平板啊，然后你的 GoPro 啊，不同的相机拍出来的东西，你拍出来每一个红色肯定是不一样。那现在我对完这个色卡，然后把整个丢到我们的软体里面，那变成我们这个红色，理论上每一台相机拍出来的红色，它就可以把它矫正成同样的一个红色。拍摄不同颜色，那你就可以把很多台摄影机、相机、手机，不管就是你可以轻松丢到时间轴，然后你就简单的把图层套进去，我们就可以把简单的一个色彩管理。所以我们的红色啊、黄色啊，然后就是你所有的颜色，你理论上。就是套好这个色彩管理的部分，你理论上每一台相机就是已经到一个基准点，就是每一台相机理论上是看起来一样，除了曝光可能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这样子，那你就可以很简单的直接进行你的更深入的调色，你想要把什么东西拉怎么样啊，可能红色我想要降低饱和，绿色降低饱和，然后什么黄色要增加饱和，增加亮度之类，你就可以全部所有的摄影机一起调整，你不用说，因为我每一台摄影机的颜色不太一样，然后我可能已经很努力的色彩匹配，然后我们后面去调整的东西又开始又有点怪怪的啊，或者是我们调的颜色又有点有问题之类的。反正我最近就是把差不多八台吧，八九台可以录影片的摄影机、相机、手机都把它对一下这个色卡，应该是可以省下非常非常多时间，就不用每一次剪完影片，然后调色的时候又在那里，又要色彩匹配，哇，这个怎么又看起来太黄？然后这个，哇塞，这个色温5000K 跟那一台5000K 看起来也不一样的这种问题，反正目前是大概解决了，可能70-80%吧。那后面的那20-30%就是还是要自己手去调整，就是可能还是有一点不太一样，因为就每一个摄影机颜色的。没有一个标准，所以你就是要自己手动去调整。反正我们有一个70-80%的基准，那很快的，我们就可以更轻松来调整颜色，然后来做一些更有意思的事情。好啦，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分享。这个是 Data Color Spider Checker 24，那我觉得还蛮有趣的。买了这么久，结果现在才终于开窍。好啦，那这是我们今天的分享影片。当然，喜欢这个影片，按个赞，订阅频道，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。这有一个全部都是摄影相关的 playlist， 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。My name is Kai Won, and I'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